站住！ Não! 没事了。 走这边，都得走。是，起来，走，十点，走。你你没事吧？快走。来，我扶你起来，走。慢点，小心。怎么样？好些没？需不需要再给你续点热茶？不用。 我已经好多了。想想还真是危险啊！啊，你前脚刚从我这儿走，后脚就遇到了他们。是啊。嗯，你刚说那个刚才救你的人个子高高的，有一百八十多公分。对。你能不能描述一下案发经过？那个时候我特别害怕，手脚发软，蹲在地上，站都站不起来了。我以为我自己那个时候快要完蛋了。 结果他突然出现，救了我。他身手很好，一下子就把那几个人给制服了。你说他身手很好？嗯。行了，你看一下这份笔录有没有什么问题。如果没有什么补充的话，麻烦你在这里签个字。哦，好。我多问你一句啊，你真的没看清楚那个人长什么样子啊？没有。 你放心吧，我们警方呢一定会为你找到他的。为我找到他？不用，也许人家就是想做好事不留名呢。那我就更要找了，这么高尚的品格，那就更值得我们老百姓好好学习啊。拜托，千万不要被找到啊！我签好了。哦，好。OK，我现在呢安排一个警员送你回去。啊，没关系。 我可以自己回去的，你不用客气嘛，真的没关系，我家离这儿很近的，谢谢啊，辛苦了，那路上注意安全啊，哎，好，他怎么又突然出现了？那他现在去哪儿了？ 我钥匙呢？你怎么这么慢啊？你怎么回来了？你又拿了我钥匙啊？不然我要在你家门口等你啊！ 你没受伤吧？刚刚那几个小角色也配让我受伤？那就好。你后来去哪儿了？我回商场拿东西。我警告你啊，你下次再召唤我，你挑个合适的时间。这些东西丢了，你赔得起吗？你去抢钱了？你真的只是到当了块玉牌，没抢劫？虽然说。 我并不在意你们这儿的警察，但是现在这种情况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也不会引起他们注意。毕竟我在这儿还没有一个合法的身份。那就好，吓死我了。你是想问为什么我会再一次突然出现救你？嗯，我先跟你说明一点，我不是在救你，我只是在看管我的人质。再说，黑吃黑这种事儿啊，只有我吃别人。 没有人配吃我，所以是我又把你召唤过来了。我记得我之前跟你讲过，我在被你召唤之前听到了你的声音。救命啊！别发狗粮了，来帮帮忙行不行啊？救命！这次我又听到了，可是这两次有什么关联？虽然说你说的话没有什么关联。 但是这两次的情景是类似的，都是在你需要被一个英雄拯救的时候。一个英雄啊，不然呢？就凭你自己啊，这两次情况脱得了身吗？哦，他真的是仙子派来救我的，那我以后就可以为所欲为了，只要在关键的时刻召唤他出来就可以了。 啊！啊！我警告你啊，你以后不准给我遇到任何的麻烦。我能遇到什么麻烦？你这个脑子遇到什么麻烦都是正常的。反正我有言在先，下次你要再召唤我，发生什么事儿我都不会帮你。而且如果你要是一直遇到麻烦的话，我就只能先解决了你这个麻烦。睡觉。 又怎么了？有话快说、哎！我一定会后悔的。你跟我来吧，走。 这是谁的房子？当然是我的。我先跟你说好啊，这儿呢就是让你暂住一下，房租我就先不收你的了。但是你得答应我一个条件。答应你什么条件啊？就是你不能随随便便过去找我，尤其是在我妈回来了以后，不然被她看见了，我怎么跟她解释？ 你的意思是，让我要在意你的感受，不要给你添麻烦。对。可是我为什么要在意你的感受啊？你，注意自己的身份。你现在是个人质，我才是勒索的人。想让我不见到你妈可以，但你得给我些好处吧。你这个人。 真是坏到骨子里。嗯嗯，那不然我搬回去住也可以啊，反正那张床怎么说？你、嗯、等、等、等一下。那个，你说吧，什么条件？本公子需要一台智能手机。你还知道智能手机？智能手机。 就是像个人电脑一样，具有独立的操纵空间、独立的运行程序，可以由用户自行安装软件、游戏、导航等第三方服务商提供的程序，并且可以通过移动网络实现无线网络接入的手机类型的总称。哇，你不用惊讶，本公子过目不忘。啊，那个智能手机我倒是有一台备用。这段时间，本公子需要研究回到古代的方法。 网上的信息比图书馆的多得多，而且更新的也快，所以在这期间你不要来打扰我。按道理来讲，本公子的一日三餐、起居作卧都应该由你来负责，但是看着你笨手笨脚的样子，你就按时给我点好三餐送过来就行了。我哪来这么多钱？用完跟我说。这么多。今天晚上你就把我的东西都放到客厅，不要打扰我睡觉。 你，本公子要去睡觉，你想一起啊？不用。等一下。你为什么怕火、啊？我中学的时候遇过一次火灾。 从那之后就落了点后遗症，一紧张看到明火就会失控。医生说那属于一种心理障碍，这么多年了，偶尔我还是会发一下病。当代的医生也治不好。医生说，解铃还需系铃人。可是能解开我心结的人，他们已经不在了。 只要在紧张的时候不见到明火就没事了，就比如生日的时候别吹蜡烛啊，别看烟花啊，家里不要用燃气啊这些，只要能做到这些就没问题。唉，又掌握了你一个弱点。小无敌。 爹，起来了吗？该不会是跑出去了吗？啊！我，妈呀！救命！我我是不是跟你说过了，不要来打扰我？我你,你把我我，我……不去。可是我……那个，哎，我早餐怎么还没来？ 我就是想来跟你说你的外卖，我帮你点了，外卖员会打你电话，你手机会用了吗？没给我打电话啊？这么快就会用了？那行，你用电话跟我联系吧，我先走了。See you。我英文都会说，接下来该不会就是统治世界了？ 我今天过来报道，我叫南星，你哪个部门？总裁办。总裁办是吧？你先在那边坐一下吧，然后总裁办那边没有人接电话，我先进去找一下。哎，好，谢谢。 下忙哦，好。哎，哎，我我来吧，好。好嗯，谢谢。哎，那个，要不你帮我们搬一下这个吧？好啊，谢谢。 南星，啊，呃，南星是吧？呃，这就是咱们总裁办的工作区域。呃，介绍一下啊，我就是总裁办的主管，我叫胡娇娇 <laughs>，叫我娇姐就行。然后这个是小楚，这个是雨帆。娇姐好，雨帆哥好，小楚姐好。那个我叫雨帆，还有不要叫我姐。我是小楚，叫我小楚就好了。 哦，oh, <laughs> 那个工作上我也大概给你介绍一下啊。咱们总裁办的工作范畴非常宽泛，比如说策划发布会、签售会、对接媒体平台，这些咱们都会设计。但是，咱们的服务对象只有一个，就是咱们的总裁陆子辰，陆老师。<laughs> 那个这一片你早晚会熟悉起来的啊。我先带你去别的部门参观参观，跟我走。嗯 咱们公司的这个部门还是挺多的，这边就是咱们的发行部。呃，等一下，啊，海涛哥，哎、那个给你介绍一下啊，这位呢是咱们发行部的老大海涛哥，这个是我们总裁办新来的总裁助理南星。啊，海涛哥好。嗯、哦，不错。嗯，加油。嗯，加油。那个，走吧。这边呢是咱们的宣传部，主要就是负责新书出版之后各个平台上的宣传什么之类的。 珊姐，哎哎，哎那个介绍一下，这是宣传部的老大珊珊姐，你好，这个是我们总裁部新来的助理南星，珊珊姐好，嗯、好好干。哈喽哈喽，hello, hello, 你好，我是小林。早上谢谢你啊，以后叫我小童就行。乔姐，她力气真的特别大，以后早上搬书能不能借我们用用？做一个备忘的情况发给她，哎、看她有没有回复。叶总，呃，南星，啊，这是我们的叶晴，叶总，CEO。 呃，这位、啊、是下午朱老师就 OK。那编辑部负责人落实一下吧。行，好嘞，那我先忙去了啊。南、嗯、星是吧？那、嗯、我来一下。来呀，毒又不能吃了你。